芡实藏水中，竟然长得像鸡头。哇，这个好像鸡头呀。苏州迎来水上丰收，八仙过海各显神通。丰收来敲门，年年好收成。哎呀，这丰收的季节就是不一样，什么水果呀、羊肉啊、鱼啊，咱们小店呀、那是天天美食不断。哎，掌柜的，掌柜的，你的忠实粉丝又来啦！今儿咱们有啥安排啊？就等着您呢，都为您准备好了。来，请坐，客官。好嘞。哎呀，今儿咱们这是最近啊，这天气容易上火，专门为您量身定制的解腻甜品。这是本店新研发的桂花芡实糖水，快尝尝。芡实我知道，这是好东西，我尝尝啊。软糯弹牙，这一口特别解腻，很清爽。嗯，而且我还听说这芡实吃法有很多啊，把芡实放到鲫鱼肚子里清炖，哎，还有个名字就叫做大棒炖珍珠。突然有点佩服您了哈，您这不仅会吃，而且一看就是吃过见过很多好东西的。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来自咱们苏州的芡实，在当地有一个有趣的名字叫做鸡头米。这个我知道啊，因为它成熟的时候外形有点尖，所以呢大家起了这个比较好玩的名字。我要告诉你哈，在苏州人家芡实可是成团组合出道的，人送团名叫做八仙过海。咱这农产品也能组合出道啊，而且还八仙过海，这是哪八仙呢？哎，终于有你不知道的了。没关系哈，接下来跟着咱们的溯源小分队，咱们去苏州市的丰收现场一探究竟。苏州，一座古典与现代交织的江南水乡城市，是我国有名的鱼米之乡。这里河网密布，水系发达。要说苏州的丰收景象，那是必然离不开水的。水八仙就是苏州依托当地发达的水资源应运而生的水生蔬菜，栽培面积超过2.7万亩。而这个季节作为水八仙之一的芡实正值丰收上市。此时此刻，吴中区的水塘边正在筹备一场大比拼，水里的丰收即将开场。我已经看到了，这个塘边已经聚集着很多人了，让我们来问一下他们准备干嘛。大哥，您这聚着这么多人准备干嘛呀？今年我们的鸡头米大丰收，然后我们准备组织一场鸡头米的接力赛。怎么个接力法啊？首先我们在半个小时之内呢，分为5组家庭下地把鸡头包采上来。等等，这鸡头包又是什么东西呢？老乡们正要收获的不是芡实吗？芡实和鸡头包有什么关系呢？鸡头米呢是在里面一粒一粒的，你要把它采上来之后，再经过人工把它剥成一粒一粒的米。然后第二轮比赛呢，我们把鸡头包剥成鸡头米。原来鸡头包就是类似于莲蓬一样的东西，要想获得芡实，需要先将鸡头包采上来，然后进行手工剥取。大哥，今天能采多少斤？采不出去。能比过他们吗？哎，比够他们买的快一点。你加点油。采80斤。采80斤？80斤，准备拿第一名嘛。吹牛吧？不会的，我们从要17年了嘛，种子。采多少斤？采多少斤？尽力而为吧。我看称的时候，看谁采的快。但是呢，我的眼睛一边采一边看吧。如果他采得快，我就一边采快嘛。不吹牛，你等一下再看。比赛还没开始，各组选手就已经展现出了浓浓的火药味儿。等待了一年的丰收，大家都斗志满满，势必要在这次丰收赛上争得第一。准备好了没？准备好了。第一轮采鸡头包比赛，限时30分，现在开始。开始。一声令下，农户们纷纷下了塘。可让我们没想到的是，在岸上还充满斗志势必要争头名的老乡们，竟然一个个不紧不慢，这跟我们想象中激烈的比拼一点儿也不一样啊。更奇怪的是，整个塘里一眼望去根本看不见任何鸡头米的身影，
只有一片又一片像荷叶又不是荷叶的大叶子。农户们不急不慢地用小刀划开叶片，然后伸手在水里翻找了一会儿，就继续向前走去，反复地做着同样的动作。这是在干啥呢？忙活了半天啥也没踩到啊，这鸡头包到底在哪儿呢？它其实不是很深，但是它就是，哇，它就是很难走，你看。这片池塘底下有着厚重的淤泥，探寻小分队刚一踩下去，双脚就被牢牢地吸附住了，几乎是寸步难行，靠着手拔才能勉强向前挪动。老乡告诉我们，这也是农户们的采摘比赛没有想象中那么激烈的原因之一。可是我们这都已经进塘了，眼前同样除了水面上大大小小的叶片也没有啥东西了，这鸡头包到底在哪儿呢？就这个下面就有呀。农户告诉我们，眼前的叶片就是芡实叶，也称鸡头盘。鸡头盘密密麻麻地生长在池塘里，所以为了方便在池塘里行走，必须先用小刀把鸡头盘叶片划开，开出一条道路。而想要顺利找到叶片下面的鸡头包，全靠一个摸。这个怎么就能摸到呢？对，你教我一下。叶片下面，在这个叶片下，顺着这样顺着。对，就在这个下面位置。哇，好扎！这个下面有刺。这下面是有刺是吗？对，这个下面就有刺。哦，你看，全部都是这样的刺，这太扎人了。对。那你们摸的时候也会被扎吗？那肯定，我们属于是带套袖眼。真没想到，表面看起来这又圆又大还绿油油的鸡头盘底下竟然布满了密密麻麻锋利的细刺，想要见到鸡头包还真是不容易。这手刚伸进水里摸了一会儿就被扎得通红，探寻小分队真是越来越好奇，这水底下的鸡头包到底长什么样了。我摸到了一根筋，这样撩开，哇，这个好像鸡头呀，所以它是以它的形状来命名的。百闻不如一见，这鸡头包果真是形如其名，出水后活脱脱的像一颗高昂的鸡头，而芡实就是包裹在鸡头包里的一颗颗果实，这也让它有了鸡头米的别样称号。鸡头米既没有鸡头，也不是米，而是一种跟莲子类似的水生植物。割开鸡头盘，摸出鸡头包，然后用小刀采摘下来。农户们一系列的动作看似简单，却藏着不少学问，稍有不慎就会影响到下一次的产量。应该在这里三刀。哦，这样割开是吗？因为它不能这个断了之后，它是进了水之后，这一颗鸡头要烂掉的。哦，对，下一批采收的产量影响的。原来水底下鸡头包的茎是紧密相连的，鸡头包的采摘通常会持续2到3个月时间，这个期间不断的会有新的鸡头包成熟，采摘后鸡头包的气孔会裸露出来，所以农户在采摘过程中要从鸡头包的底部割下，并且露出水面，这样才能防止水倒灌造成腐烂，影响其余鸡头包的生长。也因为水中的鸡头包成熟度不同，农户们在采摘过程中需要判断是否足够采摘的标准。一般来说呢，你老的这个种植户呢，它从一个周期是5到6天才收一批，它基本上没有这个遗漏的。它好像这个眼睛，它熟练了 X 框，它的这个水里长的东西都知道，长在哪个部位都知道。一边割叶片开路，一边靠手在水底摸鸡头包的成熟度。还要克服脚下淤泥以及叶片底下小刺的阻碍，种种原因让鸡头包的采摘不能操之过急，必须得一步步有条不紊地进行。半个小时的比赛时间也接近尾声，农户们到底能够摘上来多少鸡头包呢？第一轮比赛都结束了，大家来排队把自己收获的称一下。
今天第一阶段的比赛，第四组家庭是第一名。芡实的丰收是一场接力赛，为了保持芡实的新鲜度和品质，这边刚从水里捞出的鸡头包需要立马送到另一边进行手工剥壳，这一步可是个精细活，无法用机器代替。是我们准备开始第二阶段的一个比赛了，就是把这个鸡头包剥出来的籽再剥成鸡头米，30分钟之内看谁剥出来的鸡头米多。你们准备好了没有？准备好了。有没有信心啊？有。要不要做第一名？要。好，预备，开始。一声令下，老乡们两人一组开始了比拼。我们探寻小分队在一旁观察了一会儿，这不是要抢先吗？怎么感觉速度还是同采鸡头包时一样慢悠悠的呢？如此不紧不慢的速度，老乡们还说要争第一名，这是为啥呢？这个鸡头米好剥吗？你说好剥吧，对于熟练来说是肯定是好剥的，对于生锈的人是不好剥的，因为它要分几步。首先采摘上的这个鸡头包子要分离，把它这个籽在这里边分离出来，然后呢也洗干净，它这个这样的这个衣呢比较是滑的，那一般下手呢在这嫩的地方。这剥的时候有什么注意的地方吗？主要是不要把它这个保护膜的这个黄的这个保护膜用掉，不然的话你在清洗的时候这里面的鸡头米的这个浆呢要冲洗出来的，不好保存了。对，一个看上去外观也不好看了。味道会改变吗？肯定会改变了。我有了这个苞米标准，农户们可不能只追求速度，质量才更重要。从鸡头包里剥出鸡头籽，然后将黄色外衣剥开，两次的蜕变才变成了我们常吃的芡实。在这个过程中还得保证鸡头米黄色薄膜的完整，这样能够更好地保留其中的营养，农户们在售卖中也能卖出更好的价格。无论是采鸡头包还是包鸡头米，讲究的都是一个质量至上。时间到，停。你要挨个的检查是吗？是的，我要每一组的都要来看一下它每个颗粒的完整度，把这些不完整的给挑出来，然后进行称重。像这一颗就是有残缺了，它缺了个角是吧？对，然后外面的这层黄色的衣也已经剥坏掉了，你看这一层其他的都是有淡黄色的一层衣的，这一个已经剥坏掉了，所以我们要把它剔除掉。这里面完整度就相对的稍微差一点，这些都是不完整的。大姐，您是因为太着急了吗？不是，我不得这个不得这个手太滑了，我就拿不住了，就破掉了是吧？破掉了。鸡头籽从鸡头包里取出来以后，表面有一层粘液，非常滑，再加上里面的鸡头米非常嫩，一不小心就碰碎了，所以就算是干了十几年的熟练工也会出现失误。经过严格的筛选，几组老乡们的比赛结果也出炉了。第一组以0.23的重量获得了第一名。哇哦，是不是要鼓一下掌？苏州市位于长江三角洲中部，西边有中国五大淡水湖之一的太湖，这些水域为芡实的生长提供了优质的水质环境，再加上苏州人的精耕细作，让苏州芡实实现了稳产丰产。丰收了，丰收了。可话说回来，不是说在苏州芡实是作为八仙过海之一组合出道的吗？还有七仙是什么呢？这个鸡头米呢是水八仙之首，那么还有莲藕、茭白、水芹菜、红菱、石锅跟荸荠、盆菜，自然条件的适宜这个水生蔬菜的这个生长，全国各地水八仙他们单个都有，但是我们苏州这边水八仙这个品种比较这个齐全。
春季荸荠，夏石藕，秋末茨菇，冬芹菜，三到十月茭白鲜，还有鲜艳的红菱，又糯又白的芡实，以及太湖的纯菜，水生四季有蔬菜，这是流传于苏州街头的顺口溜，说的就是苏州组合出道的农产品八仙过海，这也被当地人统称为水八仙。苏州人的餐桌总是与四季时令深度挂钩，而这八种水生蔬菜就能让当地人每个季节都能吃到新鲜的应季蔬菜。水八仙是苏州特色传统产业，希望进一步能传承好、保护好、发展好。苏州八仙宴，一桌享受八种鲜美滋味。丰收来敲门，除了水八仙，苏州还有什么特色水生作物呢？在苏州，饮食讲究食材的时令时鲜，并且根据四季的变化选择不同的食材和烹饪方法，确保食物的自然美味和营养。一桌八仙宴就是当地人招待客人的首选。第一道菜肯定是我们的虾仁炒鸡头米。那为什么要第一口要先吃它呢？就是欢迎欢迎欢迎，你说真正讲的就是欢迎你。虾仁跟欢迎是同样的谐音，欢迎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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对，所以我们第一口吃必须是先吃虾仁。一道芡实炒虾仁就是这个季节苏州最鲜的味道。新鲜剥出的芡实饱满而富有弹性，带有甜糯的清香，而秋季的鲜虾剥出的虾仁更是柔软嫩滑。这两种食材在类似的季节都达到了最佳的口感。哇，好吃好吃，而且这个芡实它非常的软糯，对，一咬就是对，特别有嚼头。虾仁是咸鲜的感觉，咸鲜，而你这个鸡头米咬下去是有点鲜甜的感觉，对，就是咸香咸香的那种，对，对，但又有一点清甜的感觉。所以我们真的苏州是叫不食不食。苏州菜可以说是最讲究时令的菜肴之一，选料力求新鲜，即使平常人家什么时候吃什么东西也绝不错乱。他们讲究时令，并不是说过了季这样东西就没有了，而是苏州人认为过了季的食物鲜味会大打折扣。除了芡实炒虾仁，桂花芡实羹也是苏州人钟爱的芡实吃法。芡实搭配上莲子焯水煮熟，然后淋上桂花糖水，软糯的口感融合了桂花的香气，虽然做法简单，却是一道清新爽口的甜品。而这个季节，苏州水八仙之一的藕也正值大量上市，因为其味道口感甜脆清爽，深受消费者喜爱。藕香肉圆、凉拌藕片都是苏州人餐桌上的常客。咱这一大桌子菜没主食啊？没主食？我们苏州的大米可好吃了，那个饭没到，那香味就闻到了啊。真的吗？烧米饭。我们小时候吃这个米，说实在的，我们没有菜，就浇一点菜汤，我都可以吃几碗饭。真的吗？真的，你可以尝一下，好吃吧？有嚼头，而且确实香糯，香糯，嗯，而且我觉得苏州大米它是颗颗分明。对，同水八仙一样，苏州大米的丰收也离不开当地密布的河网。苏州种稻历史悠久，是久负盛名的鱼米之乡。苏州全市这个河网密布，水系发达，那么有20000多条河流串联着我们太湖、阳澄湖、澄湖这些大型的湖泊，那么光照时间长，这个非常有利于我们水稻的生长。富饶的水资源、适宜的气候以及精耕细作，都让苏州大米同水八仙一样，成为苏州不可或缺的美食名片。农产品的丰收、美味的获得，离不开农业科研工作者的努力。
今天我们探寻小分队就带着正值丰收的芡实，以及如今市场上能够买到的其他八仙，去拜访一位水稻育种专家端木银希。端木老师，今年不仅咱们的苏州大米大丰收，咱苏州的水八仙也是在丰收季了。我给您看看，我给您带了啥？嗯，莲藕。嗯，纯菜。嗯，然后这个菱角。菱角，对，菱角。然后还有茭白。茭白和芡实。嗯，我们呢想给您做一道这个丰收菜，让您来尝尝我们这个丰收的喜悦。健康管饱，健康管饱，管饱，就跟咱们杂交水稻似的，不仅要吃饱，还要吃好。一个品种的成功背后是一个科研团队数十年的努力。端木银希深耕水稻杂交研究，退而不休，前后成功育种了许多水稻新品种。我就想，如果能够呢，培育些好的品种，让农民能够多打一些粮食，增加其收入。我也当过农民，我也体会到，一年劳作下来的话呢，很艰辛的。姚老师呢，我们是70年代中期是认识的。1995年开始搞杂交水稻的话呢，是在姚老师的鼓励下、指导下，我们开始研发的。就经过30多年的研究啊，我们培育了18个杂交水稻品种。我们能够迎来一个又一个丰收年的背后，离不开千万农民的辛苦劳作，更离不开农业科研人员的潜心研究。如今苏州大米得以丰收，不但有科研人员的助力，更有现代化农业科技的助力，让苏州大米能够更标准化生产。今天我们的丰收餐桌不但有水八仙，还有苏州大米。要说苏州大米如何吃，那可一定不要错过这道蛋炒饭。好的蛋炒饭是粒粒分明，每一颗米粒上都裹着蛋液，先将鸡蛋打散，拌入米饭里再翻炒，就是一个小窍门。配以不猛不柔的火候，一粒粒大米变得金黄诱人。而我们探寻小分队带来的水八仙，可以一起做一道荷塘小炒，莲藕和茭白清香脆嫩，芡实软糯，丰富的口感仅仅配以盐调味，清新解腻。现在我已经接近80岁了，我还有两个任务：一，继续培育一些优质高产抗病的水稻品种。第二个呢，这么急着要采集那个年轻一代。所谓八仙过海，各显神通。苏州超强组合八仙过海，让这个丰收是足够热闹呀。苏州的水系发达，那丰收当然也离不开水。嗯，靠咱们农业科研工作者和农人们的辛勤耕耘，才有了一个又一个的水上丰收年。没错，我也来看看咱们的心愿卡啊。这是一位从事芡实种植的年轻人，他说啊，从我的爷爷起，家里就一直种植鸡头米。我今年从农学院毕业，也进了这个行业。我希望能够通过我的专业知识，让我们的鸡头米产量更好，让我们苏州的水八仙鲜味传遍四方。真好，其实这就是咱们新老农人的传承。那一会儿咱们就把心愿卡挂到我们的心愿墙上。朋友们，今天咱们就先吃到这儿，聊到这儿，明天不见不散。